太极拳的四里面，就是说你的劲运满了以后，导引你的气，所以我们这里叫劲运满的时候，气运行，然后导引这个气，让我们这个气啊顺着这个动作很安心的流动出去。所以我们在以气运身，以气运行，来带动我们身体里面的劲跟气啊，顺着这个轨迹，那慢慢很顺畅的流动出去。所以我们在练气的时候，劲运满，行气走身啊，放松出去。所以我们在练这个运劲行气走身，就很安心的放松出去。它练我们身体啊放松张开的力量，也让我们的整个身体的气啊顺着这个轨迹这样流动出来。所以不管这个动作大小长短，都是身体一种放松张开气跟劲运行的力量。所以我们在这里，我们运劲伸满了，导引我们的力量顺着这个动作放松出去。所以我们你会发现，我们劲运伸导引，所以身体张开，那张开完以后，我们再借由这个动作的收回来。所以我们这个动作就是杨氏太极拳的左环。所以我们劲运伸了以后，所以导引行气走身，不会因为啊我们的松容，不会因为我们的松容，所以没有力量。那么在这里，劲运伸，导引行气放松松松，所以让我们的身体顺着这个动作运行开始。好，在右捧里面，就是捧的力量，就是抱一个圆，你身体有一个圆的力量，这劲运上来，怎么样？所以在这里就是你要学会怎么样松沉蓄劲，怎么样运劲走身，怎么样导引？所以我们要导引这个力量。所以我们很轻松啊，劲运满了以后，导引这个气这样走，这样走，那可以走长，也可以走短。而像我们在这里，我们刚开始的时候试看看，有没有这个基本的力量？那有了以后，我们再来导引，走的比较长，所以我们的身体里面气力的运动量它就比较大。所以我们要松柔啊，行气左伸，然后运劲放松松松啊，像这个距离比较长，我们可以上。所以我们在练这个形状的时候，劲运满，导引我们的气出去，所以它就不会越来越不会用到这个身体里面的着力。所以我们在练松拢，也在运劲行气导引。那像这种，比如说有驴这种动荡，所以我们在很松柔的时候，张开到最大的时候，就是它，比如说我们这个捧到这里的时候，我们在捋了，所以你会发现我们身体有一种张开的力量。所以捋它不是只有拉而已。所以啊，我们在捧捋挤按的时候，练身体的动荡，放松张开。那么右捧啊。
让我们的这个身体啊，所以我们要连续在做的时候，身体有这种鼓荡，啊，借由这个鼓荡的感觉，就是去练我们这个气的导引，导，哎，进运满了以后，我们让它导引，对，要放松出去。那像，比如说，好，那再过来这边。那像我们有很多，再来就是比较长的这种动作，像这种如果是练松柔的话，我们就这样就飘过去，那我们这样飘到这里啊，我们是在导引，当我们到这里的时候，我们走到这里，我们在导引我们的气，导引我们的气，让我们的气顺着这个轨迹、这个动作去走。所以，我们从这里啊到这里飘过去，所以啊，我们没有太大的动作。那我们会大一点点，也会小一点点啊。所以这样，那像这种进运满了以后，它在单边在这里啊。所以，我们在进运满的时候，我们导引我们的。用导引我们的气走到这里的时候，很安心的流动出去啊。所以，我们到这里的时候，运进导引，放松流动。所以，我们在整个这个动作当中，不管你是转圈、伸展，你的劲啊都是很顺畅，那就是在流动当中啊。去学会怎么样运劲啊，怎么样导引的气。